Hello， 欢迎收看肥猫的三分钟乌克丽丽课程。那续上次已经是第十集了，今天第十一集呢，肥猫打算来教一首很简单的歌曲。那相信大家都已经知道这个和弦表要怎么看了，对不对？那今天我们要教这首歌呢，是生日快乐歌，也就是最平常的歌，它的调是 C 调的 ，C 大调。那这是它的和弦进行。C 和弦 G7 F C 然后 C7 F G7 C 然后结束。好，那它这是它的和弦的一个表，它是这样的按法，在第三格的第一弦。好，那这个我们第九集已经教过怎么看这个和弦的按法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来教教看。记住哦，它的和弦是这样子。那首先呢，一开始就是一个 C 和弦 ，C 和弦我们用无名指按。那我们右手的部分一开始，因为我们现在要练习如何来弹唱第一首歌，所以弹唱第一首歌的话，就是你的唱跟弹要一起。所以说我们右手又很简单，只要拨一下就好了。哎 ，C 和弦，好，再来呢是它的 G7 是这样按，有没有？这样按。好 ，F 和弦 ，F 和弦是这样按，有没有？有没有这样按？好 ，C7 和弦是这样按。好，那我们来试试看哦。右手很简单，我们右手放在这边，只要这样拨就好。从 C 开始，然后弹就一面唱，这是一个四三拍的歌或四四拍的歌都可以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OK， 我们必须要练习能够一面弹一面唱，这是一个吉他手也好，乌克丽丽手也好，能够最基本的一个要求，就是你能够自弹自唱。那首先你的唱要抓到这个 key， 有没有？要合到这个音乐。那我们再一次哦。试试看 C 和弦 Happy Happy Birthday to G7 You F Happy Birthday to C You C7 Happy Birthday to F You G7 Happy Birthday to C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你也可以一个和弦拨三下，因为这四三拍的歌曲的话是这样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.